觉得、嗯、唱这个大家就那么嘻嘻，感觉到没什么。唱我才没有，大家兴奋的跟什么一样，对不对？好，以后就整场都好了，整场都算了，其实也不需要 cover 他的歌。没有啦，开玩笑，对他还没来，算了。应该看不到。应该看不到，对，他可能完全不想看到我这样。这么想要就靠好，有机会跟他的、啊、就是 feed 一场，那就什么那一场就叫欧北龙魂这样，黑白双煞，对，一起唱一场。你刚叫我唱那个什么，他有首歌叫什么可不可以的、啊、是吗？大家都听过吗？一定没听过吗？分析实在是自以为跟接不接受比，超简单的，对啊，我其实有练，可不可以这样？然后这样，我觉得他那首歌这样唱比较好听啊，没有，对，好 ，Final， 这首歌哈，我要自己唱啊，这首歌其实是跟对小松一起唱的。对，好、哦，那对，本来问他，今天要不要来插花一下？对，但是他、也不屑，好、哦，那没有，那我们就是尽情的表人，这是非常的善良的一个风俗，哈、哦，就是每一场演出都要表一下大家的。好，来，走，喜欢讨厌你耶。想一杯咖啡的时间，让你考虑。
什么时候你打算坦白你的心情，喜欢你的表情，那懊恼仿佛代表我很难搞忘。是这么说，你总是吓到我，你就是你自己还想我，麦突然变大了，是我的错，你会一口不老实的说，说出心中的感受，我也搞不定自己，矛盾的个性，我想来想去结论就是喜欢讨厌你，小聪明，讨厌你爱作剧，更讨厌你觉得我就是喜欢你，我也猜不透自己到底什么毛病，我想来想去结论就是不想告诉你，不告诉你只是为了测试我们的默契，我想我想来想去就是不想输给张聪明，他以为我很聪明啊，我本来就很聪明，就请他放马过来，不要太客气，我也猜不透自己到底什么毛病，我想来想去结论就是不想告诉你，不告诉你只是为了测试我们的默契，我想其实还有很精彩演出，我们的那个基隆包青天那个啊，对，廖文强，干我怎么想他名字想那么久？对，那我不知道来了没？哦，你看起来是他来了，哎，特殊性，不是，对，好，那个应该留点时间给他 setting 一下，哈，因为我怕 PA 也会找他找很久，对，那夜雨声，对，听黑，好。那谢谢大家，耶！丑姐音乐节，我是文杰。